哦不，小蝌蚪被博二抓住了，我们赶紧去救他。哇，快放开小蝌蚪！小蝌蚪，怎么只有你自己在这里啊？我跟妈妈走散了，找不到她。别担心，我带你去找妈妈。哎呦！大象，大象，你是小蝌蚪的妈妈吗？不是的，我的孩子正在旁边喝水呢。哦，原来大象不是小蝌蚪的妈妈。还有，你们注意到了吗？原来大象是用鼻子喝水的。啊！水底下有怪物，快出来！我可不怕你的。哈，原来是鳄鱼啊！鳄鱼，鳄鱼，这是你的小孩吗？不是的，我的孩子的……哎，我的孩子呢？哼，原来躲在石头后面玩水。我们继续帮小蝌蚪找妈妈。龙虾，龙虾，这是你的孩子吗？是的，是的，这是我的孩子。哈哈哈。这根本就不是你的孩子。邪恶的龙虾还想骗我，我们继续往前搜寻。看，前面有犀牛，我们去问问他。犀牛，犀牛，请问这是你的孩子吗？不是的，我的孩子在旁边喝水呢。哈哈，小犀牛也太调皮了，原来犀牛也不是小蝌蚪的妈妈。不过你们注意到没有，犀牛通常待在有水的地方，这样可以保持它的皮肤湿润。哎，前面好像有动静，我们过去看看。呱呱，青蛙，青蛙，你怎么了？呱，我的孩子不见了。呱呱呱，妈妈，我的孩子。耶、yeah, ！我们帮小蝌蚪找到了妈妈，任务完成。耶！不好，恐龙们被博二冻住了，我们得赶过去救他。哎呀！要怎样拯救霸王龙呢？有了，看，我们有木棒。Right. 嘿，怎么没有用呢？嘿，哎呦，哎呦，哎，幸运的是我没有受伤。我们再用铁锤试试吧。困住你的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认识霸王龙吗？霸王龙身高可达6.1米，是身高最高的肉食恐龙。你们看，棘龙也被冻住了。嗯，这次该用什么工具呢？有了，我过去测量一下，该用多大的炮弹好呢？好了，我知道该用多大的炮弹了，准备发射！哎呀！啊！
么会这样呢？原来是不二搞的鬼。再次发射。太好了，吉龙得救了。你们认识吉龙吗？吉龙身长可达19米，是最长的肉食性恐龙。哎呀，啊，大炮用不了了，得想想别的办法。汽车，有了。哎呦，你们快看，伊特龙得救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认识异特龙吗？异特龙平均体长为10米，也是肉食性恐龙。啊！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去拯救动物们。哎，你们看。水牛被困住了，我们得把它救出来。嘿，哇，水牛得救了，耶！你们认识水牛吗？水牛，水牛，哎，葡萄，哎呀，小猪也被困住了。小猪得救了。你们认识小猪吗？小猪，小猪，你们看，是乌龟，我们得赶紧把它救出来。乌龟也得救了，耶！你们认识乌龟吗？乌龟，乌龟，出不来了啊！我们得把螃蟹救出来。螃蟹，你可以出来了。你们认识螃蟹吗？螃蟹，螃蟹，嘿，海豚也被困住了。海豚，海豚，别担心，我马上救你出来。你们认识海豚吗？海豚，海豚。巨大的鲸鱼都被困住了，我们得马上把鲸鱼救出来。你们认识鲸鱼吗？鲸鱼，鲸鱼，哇！啦啦啦啦啦啦啦！前面有东西堵住了道路，
是一堆五颜六色的奇趣蛋。我们该用什么来敲碎奇趣蛋呢？用木棒。这是一个正方形。该放在哪里呢？正方形放在这里。嘿，这是一个长方形。长方形应该放在哪里呢？长方形放在这里。这是一个三角形。三角形应该放在哪里呢？三角形放在这里。这是一个圆形。圆形应该放在哪里呢？圆形放在这里。椭圆形应该放在这里。嗨，小朋友们好，我是太一，今天我们来探险山洞。这里怎么会有螃蟹呢？看，螃蟹走了。这里有一个奇趣蛋。你们认识数字一吗？ Yes. 这个是数字一，它像树木的树干，你们都记住了吗？得想一想办法。有办法了。好像震动已经停止了。我们看看奇趣蛋里有什么。你们看，是一个数字七。数字七它像什么呢？像一把锄头。差点摔倒了。不好，动物们怎么都被冻成了冰块，我们得赶紧解救他们。斑马先生别担心，我马上把你救出来。这怎么还没碎呢？哇，冰块碎开了，太好了，斑马得救了。你们认识斑马吗？斑马，斑马，不，老虎也被冻住了。太可怜了。看，老虎也得救了。
你们认识老虎吗？老虎，老虎，你们看，只剩下小鸡喽。我试一下用脚踢吧。你们认识小鸡吗？小鸡，小鸡，让我来数数看，都到齐了没有？老虎、小鸡、斑马，都齐了。为了安全，你们跟我走吧。嘿，一二一，一二一，一二。是什么？这里怎么会有脚印？难道昨天晚上有怪物进来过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我们去寻找真相吧。嘿，我们往前走，看看会碰到谁。嗨，天鹅，请问这是你的脚印吗？不是的。我的脚印是枫叶状的，这不是天鹅的脚印。我看到了小蛇。嗨，小蛇，请问这是你的脚印吗？哼，搞笑，我连脚都没有，怎么会是我的脚印呢？哦，抱歉抱歉，打扰了。原来小蛇是没有脚的。这里有只小狗，请问这个是你的脚印吗？不是的，我的脚印是梅花状的。好的，打扰你了。原来小狗的脚印像梅花。看，我又碰到了斑马。斑马，斑马，请问这是你的脚印吗？这不是我的脚印啊，我的脚印像月亮的。哎，好吧。那到底是谁的脚印呢？不会真的是怪物的吧？啊，沙地上的这个脚印，怎么和这个脚印一模一样啊？哈，原来这是我自己的，耶，果真不是怪物的脚印。这是什么声音？好可怕呀！我们来找找看是谁的叫声呢？小狼，小狼，这是你的叫声吗？不是的，我的叫声是这样的。好像不是小狼的叫声。公鸡，公鸡，这是你的叫声吗？不是的，你听，这才是我的叫声。原来公鸡的叫声是这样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公鸡一打鸣就代表天亮咯。绵羊，绵羊，这是你的叫声吗？不是的，我的叫声是这样的。这也不是绵羊的叫声，那会是谁的呢？难道是有怪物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们继续往前找找吧。老虎是很危险的动物，我们要小心一点。哎呦，老虎，老虎，这是你的叫声吗？不是的。我的叫声是这样的，原来老虎的叫声是这样的，好可怕呀！我们还是往前走吧。小猪，小猪，这个是你的叫声吗？这就是我的叫声。原来是小猪的叫声啊，
小猪是个可爱的动物，那我可就不怕了。啦啦啦啦啦啦！啊，这边发生什么事了？动物们居然都冻成了冰块！哎呀，我得赶紧把动物们救出来！我得开始用力了，嘿！你们认识骆驼吗？骆驼，骆驼。下一步，我们要把鸵鸟救出来。嗨，哈！小朋友们，你们认识鸵鸟吗？鸵鸟。鸵鸟，犀牛，别害怕，我会救你出来的。咦，哈！啊，怎么回事？冰块居然没有碎掉！耶！你们认识犀牛吗？犀牛，犀牛，任务完成，啦啦啦！大象他们被困住了，我得赶紧过去。我们得先把大象救出来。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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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！大象，你快离开吧！你们认识大象吗？大象，大象。看，这里有香蕉。嘿，哎，哎呀，嘿，哎，哎呀，啊，嘿，嘿，嗯，孔雀，我们把孔雀也救出来。嘿，哎呀，你们看，孔雀得救了。你们有谁认识孔雀吗？孔雀，孔雀。哎呀，哎呀，啊，差点摔到泥潭里。嘿，我们赶紧把小鹿救出来。看，嘿，嘿，哎，哇，小鹿得救了。耶耶！你们有认识小鹿的吗？小鹿，小鹿，救援任务完成。耶、yeah! ！哎呀！哦不，奶牛被抓住了，我得去救它。奶牛应该就在那边。哎呀，哎呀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哎呀，我们可不能被这点困难吓倒。嘿，你们看，这也太简单了。哎呀，哦。这里怎么有道石桥？旁边还有一些机关。啊，我知道了，
应该是要解开机关，石墙才会打开。嘿，看，这是三角形，应该装在哪个位置呢？这个位置不行。哦，耶！哎，啊！我们把奇趣蛋敲开，看看里面有什么吧。原来是数字三，你们认识数字三吗？它有点像耳朵。看，这有一个桃子。嘿，哎呦，哎，嘿，哎，啊哦。嘿，龙虾！哼，哈！嘿，嘿！哎呀！啊！哈哈哈哈哈！你们认识奶牛吗？我们喝的牛奶就是奶牛产的。以后可要小心点哦。邪恶的龙虾，你就好好待着吧。耶耶，拯救任务完成。